血液在我们身体里不断的流淌，如果血液变粘稠，那么也会影响血液循环，对身体健康不利。那我们该怎么判断呢？若身上2个地方发红，就可能是血液粘稠了。第一个地方，手掌。正常手掌应该是淡粉色的，但如果手掌异常发红，首先可以看看是不是肝脏的问题，如果不是，就要考虑可能是血液粘稠了，最好及时进行调理。第二个地方，面部。如果身体健康，那么人的面色也应该是红润有光泽的，这也是气血充足的一种表现。但如果面部过于发红，并且有肿胀的情况，也可能是血液粘稠了。这是因为血液粘稠影响了血液循环，同时呢还要注意血管堵塞问题。当血液粘稠时，要及时的进行调理，不然很容易引发各种心脑血管疾病。建议大家平时呢要多运动，合理饮食，没事多喝水。喝水能够降低血液粘稠度，也可以用桑叶茶和苦荞茶泡水喝，有助疏通血管，改善血液粘稠，对血管健康有帮助。说血浊治百病，血静病自消，也就是说呢，血液和我们身体健康有很大关系。如果血管堵塞老化，那么身体呢也会出现问题。今天呢，给大家推荐2种血管清道夫，经常吃对血管健康有帮助哦。鸡松茸，鸡松茸是一种菌类，营养非常高，其中含有丰富的多糖、亚油酸、芦丁等物质，都有很好的软化血管、清理血管垃圾的作用。那经常吃有助疏通血管，预防血栓。豆类食物含有丰富的不饱和脂肪酸、维生素、异黄酮以及卵磷脂，经常吃呢可以帮助维持血管弹性，防止血管堵塞。所以平时多吃一些豆类食物，也有保护血管的作用哦。血管是我们血液运输的管道，如果堵塞了，血液流动不顺畅，身体就可能出现问题。所以不想血管堵塞，就要趁早保养才行。那今天木子教大家一个小动作，每天坚持做，有助血管健康。这个动作很简单，首先跪立在垫子上，上身保持挺直，双手自然的下垂，然后将我们的左腿往后伸展，使脚背着地，同时双手手臂向身体两侧平举，然后身体和头部往后仰，这样坚持10秒，再换右侧做同样的动作，每次做5分钟左右就行。那这个动作可以伸展身体，促进全身血液循环，能够帮助保养血管，预防血管堵塞。除了运动外，平时还要少吃高热量、高脂肪的食物，同时注意作息习惯，这样血管才能更健康哦。高血糖对身体都有很大危害，所以日常生活中要好好的控制好血糖。通常降血糖我们都是通过药物，其实在农村有种降糖树，用几片叶子泡水喝，对稳定血糖也有帮助。这种降糖树是一种稀有的热带植物，有很强的药用价值，原产于澳洲，不过现在农村也有人种植。这种植物的叶子可以帮助调节机体胰岛素功能的恢复，具有降低血糖的作用。大家可以用它的叶子泡水喝，能够帮助调节血糖。除此之外，这种植物对血压高、血脂高也有一定的调节作用，大家可以用它试一试，对血糖平稳有帮助。不过想要降血糖，平时呢还是要多运动锻炼，控制好体重，饮食也要特别注意，少吃含糖的食物。最重要的是按时吃降糖药，这样才能保证好身体的健康，预防并发症的。大家都知道，如果体内血糖高了，那么我们就要及时的控制血糖，不然呢对身体健康不利。那我们该怎么判断血糖高不高呢？其实我们可以通过脚来判断。脚有瘙痒感，如果不是皮肤病引起的，那么就要小心，可能是血糖高了。因为血糖高会影响脚部神经，因此使脚部皮肤出现瘙痒的感觉。脚发麻，如果血糖偏高，脚部的血液循环会受到影响，这样脚部得不到充足的血液供应，就可能频繁出现脚麻的情况。脚指甲发黑，正常脚指甲应该是粉红色的，但如果脚指甲发黑，也要小心体内血糖的变化。上面这3种表现，如果你都没有的话，说明血糖还算平稳哦。有人喜欢吃甜食，或者吃了太多含糖高的食物，然后发现自己血糖升高了。如果是这样，就要重视了。那血糖高就要想办法把它降下去。今天教大家一个小动作，可以试一试。踮脚甩手。
自然站立，两脚稍微的分开一点，双手抬起来伸直，手掌心朝下，然后踮起脚尖儿，同时双手向后甩动，脚跟落回地面，双手再抬起，这样反复做5到10分钟。这个动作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调节新陈代谢，对稳定血糖、增强免疫力有很好的效果。那血糖高的人平时也要多注意饮食，适当运动，保持一个好的心态，这样对平稳血糖有帮助。空气的污染再加上吸烟的因素，造成呢肺部伤痕累累。那想要知道肺部好不好，该怎么办呢？不妨看一下自己的大拇指，正常的大拇指都是指根比较粗，而且有光滑，弹性好。但如果拇指出现变形，拇指的末节变得很肥大，根部也会缩小，就可能是肺气不足了。还有就是按压大拇指的指肚时，如果呢恢复速度慢，没有弹性，也是肺气不足的表现。那肺气不足该怎么办呢？大家不妨试着敲打肺经，肺经在手臂外侧，敲打时呢，将手握成空拳，用小手指关节沿着前臂的掌面，从大拇指开始往上敲打，敲打到痛感明显的地方，可以重点的多敲打几下，敲打的力度要轻，每次敲打5分钟左右即可，左右手臂交替敲打，这样敲打肺经可以调理肺经，改善肺功能，有很好的补益肺气的作用。肺经最佳疏通旺盛时间呢是早上的9点到11点，所以这时敲打效果最好。眠和我们的寿命是有关联的，如果经常失眠，睡眠不足，会给身体呢带来很大危害。对于经常失眠的人来说，如何睡好觉就成为了令人烦恼的问题。下面教大家一个小动作，睡前做一做，让你睡得好，睡得香。那这个动作非常简单，坐在自己家的床上，先将左腿屈膝，脚掌踩在床上，然后呢从腘窝处开始，从上往下推揉小腿，可以先推一推腿内侧的胫骨，顺着胫骨往下推，推的时候会有一些非常硬或者是有结节的地方，这时呢要坚持的推，把它们都推开，然后再用双手按揉小腿肚这里，左右交替推揉。每天睡前做10分钟左右，坚持做，直到把小腿给推松、软、有弹性了为止。经常这样按摩小腿，可以疏通小腿的经络，让腿部越来越轻松。而且这样对睡眠也有一定的帮助，失眠的情况也会有所改善。好了，节奏的加快，很多人的肠胃都处在一个不健康的状态，肠胃不好对身体健康的影响也是非常大的，所以大家一定要保护好自己的肠胃。那下面呢就给大家分享2个动作，有助调理肠胃。动作1，自然站立，全身放松，双手叠放在一起，然后顺着结肠的方向，从右往左，从上往下的推36次即可。那这个动作能够按揉到肠道，有助促进肠胃蠕动，对于有便秘的人有润肠通便的作用。动作2，自然站立，也是双手叠放在一起，放在肚脐的位置，然后按照顺时针方向进行揉腹，力度先轻后重，面积先小后大，直到扩大到整个腹部，也是按揉36次。这2个动作每天坚持做，对肠胃不好的人不仅有清理肠道的作用，而且还能够提高脾胃能力，对养护肠胃有很对自己的身材都不满意，看着腰上和肚子上的赘肉，恨不得呢将它们扯掉。尤其对一些比较懒、不愿意运动的人来说，想要减掉肚子上的肉，简直呢比登天还难。那该怎么办呢？今天给大家分享2个动作，躺在床上就能做，每天坚持，帮你减掉赘肉。第一个动作，平躺在床上或者垫子上，注意床不要太软，双腿并拢伸直，双手叠放在腹部，然后双腿弯曲抬起，大腿和小腿垂直，保持这个姿势，直到感觉到累了，再慢慢的放下，放松一下，再继续做。睡前最少做5分钟。第2个动作也是平躺，全身放松，双腿并拢伸直，双手握成空拳，然后呢敲打带脉。带脉在我们腰的2侧，想要减肚子的朋友可以拿睡前敲打5分钟左右，力度适中即可。这2个动作简单方便，对减肚子瘦腰效果呢非常好。每天坚持5分钟，相当于慢跑2小时，非常适合懒懒的你。时间长了，你就会发现肚子慢慢变小了，但是要坚持住才可以哦。
好啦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。如果你还有什么疑问，可以在下面评论区留言。感谢收看《侃侃养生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